酒驾零容忍，无论中央地方都不打折。我们虽然疫情紧急，我们还是一样对酒驾都会酒测，也希望不要来乱。全国性的酒测会暂停实施，那现在引起蛮多的反弹，认为说酒驾可能比疫情更可怕。那这个部分可能会有调整的空间。酒驾零容忍，无论中央地方都不打折。我们虽然疫情紧急，我们还是一样对酒驾都会酒测，也希望不要来乱。院长指挥中心说，1000人以上的大型活动的话，会建议评估风险，但主办单位说这样无所适从。就相关防疫需要，怎么样子避免感染，中央会定出相关的规范跟指引，各部会根据业管的业务，再做进一步的细则规划，然后由地方主管机关来做判断裁量，有疑虑就各该个案，中央也会做明确解释。院长，这个澳洲的音乐家啊，他是确诊进来，再确诊出去，这样机场的检疫是不是有漏洞？我们就这个案子当初的情况是怎么样？那现在这样的情况，是不是还有精进的空间？都会逐一盘点啊，随时都可以改进。浪费大家时间，浪费大家税金，要收无？真个问题是要收无嘛？啊，你拢无爱讲要收唔收，啊无爱讲要送要按，你就干那底下讲啊，你们都不对，你们都不对，你边啊旁边玩沙子就好啊。捏泥巴，捏泥巴，捏捏捏捏捏泥巴。我就问一个足简单的代志，你要食饭还是食面？吼，你要送还是要送互按？如果你要送互按，咱来讨论讲要送偌按。啊，如果你要送，吼啊歹势啊，你就看要堆休困，你就家己去边算就好啊，莫伫遐你边啊旁边玩沙子就好啊。捏泥巴，捏泥巴，捏捏捏捏捏泥巴。你今仔日咱是要索案，这是足固定在全台湾的民意嘛。咱事实上，我讲的要取消掉马英九的迄个行政命令，影响偌济无济啦，1000人啦，但1000人袂当吃到饱呢，这上界无争议的，这一定是共识的。1000人你都唔敢收的话，你要含我讲5万人、10万人的代志，你要安怎讲？所以这件代志足简单，无遐尼困难。国民党要靠油炮啊，安怎款来凸显伊的迄个？我坦白讲啦，有个人讲啥物影响台桥啦，啊有个人会讲啥物183天，坦白这嘛是民进党的这个优质来提出的，这就听好大家讨论嘛。先确定要食饭，啊，较来讲啊咱这个豆油搅咸要搅偌咸，啊肉臊要放偌济，啊小菜要安怎点，先确定要食饭，啊咱较知影要去向迄个方向行嘛。咱即摆要食饭，我甲你讲，你行迄条路线唔对，啊你食已经迄个味素伤济，啊你食已经对迄个。对健康无好啊！这个消费成本伤悬，啊！你是到底要食啥？你是无爱食呢？啊！你无爱食，你爱讲啊！你国民党拒绝修法啊！你啊看一开始想出来讲吼，咱迄个姑婆吼，迄个陈玉珍，伊一开始讲啥？我们不要针对特定人修法。我真笑诶，迄个时阵马英九咧领迄个命令诶时阵，伊是针对中国人来修法嘛？敢有嘛？啊！所以咱即马甲取消，立法才是特权啊，修法叫做平等，好唔好啊？伊迄阵用迄个物件，迄叫做叫做特权。啊，咱即马甲回复尔，你讲啊，这唔对，这个取消。民意即马就是要安尼，无要立法委员创啊。所以这件代志一开始伊就讲吼，啥物哦，我们不要针对特定族群来，佫有一寡奇怪怪的立法委员不分区的嘛堆造出来。甲我讲啥物迄个吼，我讲的唔对，伊天蝎座关我屁事哦，敢有足重要？敢有人要插你？啊，再来个马英九跳出来讲，应该要叫警察机关来甲我立啊，啥物社会法，啥物要立紧来立啦。其实我若讲唔对，就听好了嘛。真个问题是要收无嘛？啊，你拢无爱讲要收唔收，啊无爱讲要送要按，你就干那底下讲啊，你们都不对，你们都不对，放好卖食卖收好啊，笑诶！因即马就是要甲你拖你去辩论的场合，就是无咱来辩论，看过去上唔对，你唔对，我嘛唔对，伊唔对啊。我爱讲较早我拢无收着啦，较早我拢无收着，啊，即马要收敢会使？以后要讨论这件代志，先讲你的立场啦。你是到底要送还是要按？先讲你的立场。啊！你若无要收，你就讲无要收，你是管人要安怎收？够生气的！浪费大家时间，浪费大家税金，要收无？啊，要收来讨论。啊，若要用放话的方式来迄个有诶无诶，大家就莫伫遐浪费大家时间，你就听好看要创啊去。